是不是你家的冤种空调？夏天回家开了半小时都没凉下来，房间依旧热得像个火炉，开一整晚啊，早上起来头昏脑胀，哪儿都不舒服。下雨天吹出来的风还一股霉味儿。想要舒舒服服过夏天，选择一台好空调是关键。像我最近啊新换的这一台奥克斯御风空调，就能轻松解决这些问题。它的风量高达800立方米每小时，风力非常强劲，支持手机 app 操控，5档调风，上下自由扫风，想往哪吹往哪吹，上左右3面同时进风，进风面积要提升10.6%，再加上超大出风口，送风效率更高，送风距离能达到8米，整个房间啊都能均匀送风，不会出现有的地方冷有的地方热的情况。同时啊，它的风道也进行了升级，角度加大，出风量也变得更大。回家后打开空调玩几分钟手机，整个房间就变得凉快了。有的空调虽然风量大，但冷风直接对着身体猛猛吹，在空调房待上1-2个小时，又是头疼，浑身发冷，又是肌肉酸痛的。就算是打开睡眠模式，风力也非常小，身体也扛不住，很容易受凉感冒。而御风在这方面就很贴心，遥控器一键点击疏风模式，可以吹出向上的天幕风，冷风从上往下均匀下沉，整个人沐浴在冷气下，有效避免直吹。在房间里待一天也不用担心吹感冒了。冬天也可以开启炙热疏风模式，风贴着墙壁向下吹，从脚到身体都暖乎乎的，非常舒服。夏天天气潮湿闷热，吹出来的风一股霉味儿，但是啊也不能隔3差5就预约上门清洗，所以啊选择一款带有自清洁功能的空调就很有必要。像这台奥克斯御风空调就拥有第5代自动水洗功能，能给内机除菌自洁，除菌率高达99.9%，空气空调内部干净，吹出来的风自然清新。除了这项，御风还能低温除湿，再不用担心下雨天房间潮湿又黏腻。这夏天啊，想要过得清凉又舒适，家人们不妨考虑一下这一台功能全面又强大的奥克斯御风空调吧。